结婚20多年后，一位离异的女士正准备开启人生的新篇章。她注册了10几个交友网站，打算寻找自己的幸福。可是，在离婚后的仅几个月，她就被发现在家中遭遇了不测。由于受害者的交友范围非常广，这给警方的排查制造了很大的麻烦。通过分析遇害时间，他们找到了几名嫌疑最大的人员，但是到最后，这些人都被一一排除了。直到一个意外发现，才让警方重新找到了调查方向。最终，他们抓获了一名在嫌疑名单外的凶手。原来这一切都是有意安排的。那么究竟发生了什么？接下来让我们走进这起案件。大家好，我是大熊。今天分享的案例发生在美国华盛顿州迪尔帕克，它位于华盛顿州东部，是斯波坎县下属的一座城市，人口只有不到4000人。主人公查宁出生于1969年4月19日，案发时42岁。查宁被描述为是个自信幽默的女性，她性格外向，喜欢结交各种朋友。20岁那年，她邂逅了未来的丈夫克雷。克雷身材高大，长相端正，两人一见如故，很快就确定了关系。经过几个月的接触，他们决定给这段感情一个圆满的结果。于是在1990年，两人举办了婚礼。婚后，查宁成为了全职主妇，丈夫克雷则在一家输油管道公司找到了工作。这份工作虽然很辛苦，但是收入还是很不错的。当时他每月大概有1万美元的工资，这些钱足够让他们过上较为优质的生活。在结婚的几十年里，他们一共有了3男2女5个孩子。不过这段感情并没有走到最后，在结婚的21年里，他们先后经历了2次分分合合，最后一次离婚是在2011年7月。当时他的2个大儿子都已成年，他们跟随克雷搬到了别的地方，3个较小的孩子则跟着查宁居住。为此，克雷每月要支付4700美元的赡养费。这笔钱对当时的克雷来说稍微有些吃力，原因是他背部受伤落下了残疾，没有办法继续工作了。虽然他的收入减少了很多，但是赡养费的钱在减少开支的情况下还是能够按时支付的。离婚后，查宁准备开始自己的新生活，他报考了一所培训学校，打算找一份牙科助理的工作。在这同时，他也在积极寻找自己的幸福。他在10几家约会网站分别注册了账号，而克雷并没有这个打算。离婚后，他一直单身。由于他不用工作，所以他主动揽下了接送3个孩子上下学的任务。就这样，两人虽然离婚了，但是由于每天都会见面，所以他们依然保持着非常不错的关系。可是这种状态仅仅维持了几个月，意外就发生了。2011年12月2日晚上7点左右，当地警局办公室接到了克雷的求助电话。他表示前妻查宁突然失联，需要请求警方的帮助。接到报警后，巡警按照他提供的位置来到了查宁的住所。当时他家的大门是上锁的状态，敲门也没有人回应。不过从房子外面来看，一切似乎都很正常，没有发现任何异常的现象。按照相关的执法规定，在没有任何理由以及搜查令的前提下，警方是不能随便闯入别人住宅的。于是巡警便通报了这一消息。本以为这件事情也就这样了，可是没想到第2天，他们又接到了另一个报警电话。这次打电话的是查宁的母亲。他的母亲表示，他和女儿有个约定，每天早上9点都会通一个电话，但是至今他已经2天没有女儿的消息了。这种情况在以前从来没有出现过。这通报警电话促使警方再次做出反应，于是他们又来到了查宁的住所。这次他们获得了许可，设法打开了他家的大门。进入房间后，他们在卧室里发现了已经去世的查宁。当时他一丝不挂，身体呈现一个大字，仰面躺在了床上。他的身上遍布着大量的淤青，脖子上还有一处非常深的掐痕。而更加奇怪的是，在他的尸体旁边摆满了各种情趣用品。这种异常的案发现场让警方感到有些莫名其妙，于是他们首先对房间进行了勘查。经检查，他家的门窗都是完好的，没有强行闯入的迹象。卧室里也没有发现任何打斗的痕迹。不过比较可疑的是，床上的床单和毯子都不见了。后续警方在洗衣机里找到了这些床上用品，当时这些东西都已经被清理干净。通过这些迹象，警方有了初步判断，他们认为查宁死于他杀，凶手在作案后花费了大量的时间对现场进行了清理。他们推测这名凶手应该是他的熟人，或者至少对他的生活规律有一定了解，不然不可能会在作案后赶在现场停留这么久，
而且还做出这一系列无意义的举动。于是在结束了勘查后，警方首先找到了他的前夫克雷。当警方把这件事情告诉他时，克雷表现出了非常难过的样子，他抱头痛哭了起来。在等他的情绪稍微平稳后，警方向他询问了最后一次见到查宁的时间。根据克雷的描述，他最后一次与查宁联系是在12月1日，也就是他拨打报警电话的前一天。当天早上8点左右，他准备开车去查宁家接3个孩子去上学，但是在半路他的汽车出现了故障。在尝试多次启动无果后，他担心孩子们上学会迟到，于是马上给前妻查宁发去了短信。很快他就收到了回复，当时查宁在短信里表示今天他会送孩子们去上学，于是在得到回复后，他就步行回家了。走回家后，他的背部出现了剧烈的疼痛，于是他便躺在沙发上休息了。当时他的手机因为电量不足已经关机，由于他的背部实在疼痛难忍，他也就没再起身去给手机充电。在休息了几个小时后，大约在11点左右，他又带着修车工具回到了汽车抛锚的地方开始修车。在修车的过程中，由于携带的工具不太合适，他又先后往返了3-4次回家拿工具，直到下午3点30分他才修好了汽车。修好汽车后，他就直接回家了。他在家打了一下午的游戏，在这期间他把手机充电的事情完全忘记了。直到下午放学的时候，他的3个孩子发现怎么也联系不上他们，于是便给他的大儿子打去了电话，然后他的大儿子就把弟弟妹妹们接回了他的家。孩子们到家后，他才想起来给手机充电的事情，于是他才打开了手机，结果发现在这期间他错过了很多信息，其中有一条短信是查宁在下午3点13分发来的，这也是他最后一次收到查宁的消息。当时他在短信里问道下午能不能去接孩子们放学。看到消息后，他便给查宁打去了电话，准备解释一下这个事情，但是这时他的手机就已经关机了。不过当时他并没有多想，因为他知道查宁最近一直在与别的男人约会，他认为可能是因为约会的事情忘记接孩子了，于是他便让3个孩子在他家住下了。可是直到第二天，他们一家人依旧无法联系上查宁，这时他才感觉事情好像有些不对劲。截止到晚上7点，他在多次尝试联系无果后，便给警方打去了求助电话。克雷在整个调查过程中表现得非常配合，他主动给警方提供了他的手机通讯记录，通过这些记录，警方证实了他的说法。随后警方又向他询问了是否有怀疑对象，克雷在听到后给警方提供了一条重要线索。他表示查宁最近一直在与网友约会，他在多个交友网站上都注册了账号，他认为可能是其中一个约会对象对查宁进行了残害。得到这条线索后，警方根据查宁母亲以及克雷的描述，确定了他的遇害时间是在12月1日下午3点17分到12月2日早上9点之间。接下来他们对查宁的手机以及电脑进行了检查。通过对他的手机检查后，警方获得了第一位嫌疑人，一名叫汤姆的汽车销售员，在案发当天与查宁有过联系。引起警方注意的是他们之间的聊天内容，他们在短信里聊得非常暧昧，汤姆甚至提出了要查宁拍一些露骨的照片给他，而汤姆提出的要求姿势与案发现场查宁的状态非常相似。这条信息引起了警方的注意，他们认为这肯定不是巧合，于是警方找到了汤姆进行了问话。根据汤姆的说法，他们是通过交友软件认识的，在这期间他们见过面，但是没有发生过任何实质性的行为。他承认短信确实是他发的，但是他否认自己与查宁遇害有任何关系。随后警方要求汤姆详细说明他在案发期间的所有活动轨迹。汤姆告诉警方，12月1日早上9点左右，他先去参加了一场葬礼，11点左右他又回到了工作单位，完成了一整天的工作。这天他们断断续续有过联系，最后一次与查宁联系是在中午12点左右，当时他在短信里问能不能中午一起吃个午餐，由于他还有工作，于是他便拒绝了查宁的要求。后续警方对汤姆的不在场证明进行了核实，通过他的上司以及参加过葬礼的人员证实，警方首先排除了汤姆的作案嫌疑。虽然第一位嫌疑人被排除了，但是当时的警方仍然认为这名凶手一定是他多个约会对象中的其中一个。接下来警方深入对查宁的私人生活进行了调查，很快他们就有了重要发现。根据查宁的手机短信记录证实，一名叫约翰的男子在案发当天中午12点左右与查宁有过联系。
当时他们在短信里讨论了晚上见面的事情。由于约翰与查宁联系的时间与推测的案发时间高度吻合，于是警方又对约翰进行了调查。通过查询约翰社交媒体上的照片，他们找到了照片主人的真实身份。根据资料显示，他来自马里兰州，是一名主治医师。根据公开的联系方式，警方与约翰取得了联系。这名叫约翰的男子在接到电话后，对警方的询问感到有些莫名其妙。他表示他从来没有在任何交友网站上注册过账号，他不认识查宁，更别提与他有过联系了。通过核实这位医生的信息，警方最终确定这名一直与查宁联系的约翰伪造了自己的个人信息和照片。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信号，一般正常交友都会填写真实的个人资料，一旦出现身份造假的情况，那就说明他想做一些见不得人的事情。随后警方通过在社交媒体上留下的邮件与约翰取得了联系。在邮件里，警方明确表达了他正在被调查，希望他主动配合。邮件刚发送后不久，他们就接到了约翰的电话。当时约翰在电话里非常怀疑警方的身份，直到他们说出他与查宁的事情后，约翰才渐渐放下了防备。当约翰得知查宁遇害的消息后，他第一反应是要咨询律师。他表示在律师介入之前，他不会向警方透露任何事情。听到这个答复后，警方也只好暂停了询问。随后他们在电话里约定了见面时间。第二天一早，约翰带着律师如约出现在了警局。警方首先询问了他关于伪造个人信息的事情。根据约翰的说法，他是一名大学老师，并且已经结婚生子。之所以伪造个人资料，只是为了方便约会，并没有其他的目的。如果自己的真实身份遭到曝光，他可能会丢掉工作，婚姻也可能会遭到打击，所以他才盗取了别人的资料和照片。听完约翰的描述后，警方又向他询问起了案发时候的活动轨迹。根据约翰的描述，他与查宁很早就约定好了要在12月1日这天中午见面。早上他先去了学校，上完课后他便准备见面的事情了。上午10点30分，他开车来到了查宁的家。当时他看起来好像并不在家，他敲了很久的门，一直没有人回应。随后他去了附近的公用电话亭给查宁打了电话，不过这通电话始终无人接听。当时他有些不甘心，紧接着他又回到了他家继续敲门，但是这次仍然没有人回应，于是他就放弃了。在他离开后不久，大概在12点05分，他又收到了查宁给他发来的短信。当时查宁在短信里表示，刚才他有事外出了，没有在家。然后他们又在短信里约定了晚上再见面。这天晚上10点30分，他再次来到了查宁的家，但是这次他还是没有见到他。当时他很生气，于是他便头也不回地离开了他的住所。警方对约翰的话表示怀疑，因为他描述的所有行为都与案发时间高度吻合。警方猜测他当时应该顺利见到了查宁，但是在这期间可能发生了某些不愉快的事情。例如查宁发现他与照片不一致，认为他是个骗子，拒绝和他亲热。这些矛盾可能促使约翰对查宁进行了残害。虽然警方的推测非常合理，但是他们没有任何证据，所以在掌握确凿证据之前，警方只能把他释放。接下来警方继续针对查宁的约会对象进行了调查。由于当时查询的都是他手机里保存的通讯记录，所以为了不遗漏任何一条线索，警方又调取了他最近1个月的所有通话以及短信记录。当他们在拿到这些后台直接调取的记录后，他们又发现了一条重要线索。12月1日上午9点17分，查宁的手机有过一次报警记录。在这里稍微说一下，有些型号的手机在出厂时会设置紧急电话不被记录，目的就是为了保护拨打电话者的人身安全。所以有这种设置的手机，即便是拨打了911，也不会在通讯记录里出现，只能通过后台才能看到。有了这个发现后，警方按照报警时间又查询了当时的通话录音。录音里可以很明显的听到，在接通电话的那一刻，对面传来了一阵急促的女性呻吟声，听起来好像是对方正在遭到袭击。这个发现给警方提供了一个全新的调查方向，因为这通报警电话直接否定了前面推测的遇害时间。按照报警的时间来看，查宁的遇害时间应该是在12月1日上午9点17分之前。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问题就来了。在报警电话拨通之后，查宁的手机又与多人取得了联系，这些短信到底是谁发送的呢？想到这里，警方认为很可能是凶手在作案后使用查宁的手机发送了短信，
目的是制造他还活着的假象。这个假动作确实给警方制造了很多麻烦，不过目前他们已经缩小了遇害的时间范围，接下来他们只需要筛选在这段时间内有作案时间的嫌疑人，就可以确定凶手。随后警方根据之前的怀疑对象进行了筛选，经过仔细核查后，他们发现只有一个人有作案时间，那就是查宁的前夫克雷。有了这个发现后，警方首要任务是要了解他的作案动机，于是警方又对查宁的朋友进行了走访。据他的朋友表示，克雷是一个控制欲非常强的人，即便是在离婚后，他仍然试图控制查宁的方方面面。之前他就曾经说起过，克雷会秘密跟踪他，甚至还会趁他不在家的时候偷偷溜进他的家里翻他的东西。另外，这位朋友还表示，克雷由于经济问题已经欠了2个月的赡养费没有支付了，这也是他们存在矛盾的其中一个原因。有了这些线索后，警方认为克雷具有重大作案嫌疑，于是他们又重新对他的笔录进行了核查。按照当时克雷的描述，案发当天8点左右，他由于汽车故障缺席了送孩子的活动，之后他便回家睡觉了。当时他还表示，案发这天他的手机大部分时间都处在关机的状态。现在回过头来看，警方认为这一点比较可疑。在现代社会中，手机发挥了重要作用，它不仅仅是通讯工具，更像是人体的一部分。对于习惯使用手机的人来说，长时间不看手机是非常反常的行为。随后警方调取了克雷近1年的手机通讯记录进行了检查，结果发现在这1年多的时间里，克雷的手机从来没有关过机，而且他的短信也从没有过回复不及时的情况。手机关机在克雷的生活中并不是一种常见现象，而这种小概率事件却蹊跷地发生在了查宁遇害这天。这个发现足以证明克雷就是凶手，于是警方再次找到了他。这次警方是带着很明确的目的去的，他们直接载着克雷重新走了一遍当天的行车线路。当他们来到一个空旷的街区时，克雷表示当时汽车就在这里发生了故障。接着警方对这个地点进行了勘查，这个地方处在2个房子中间，旁边就是一个非常开阔的空地。按照警方的勘查结果，这个空地可能是他回家最近的路线。于是警方又询问了克雷当天他回家步行的路线。克雷表示，当时他通过人行道回到了住所。随后警方又按照克雷描述的步行回家路线进行了走访。在走访时，警方忽然发现位于道路旁的一个住户的家门口有安装摄像头，于是警方与这座房屋的主人取得了联系，他们获得了案发当天的所有监控录像。警方对这份录像进行了仔细的分析，按照之前克雷的说法，他在这天来来回回往返了3、4次，可是警方在经过多次检查后，并没有在录像上发现他的身影。现在警方认为克雷之前的口供存在撒谎的情况。虽然目前警方掌握了大量的旁证，但是他们仍然缺少一个更加直接的证据，于是他们又把注意力放在了尸检上。当时法医在对查宁尸检时，并没有发现太多的证据，不过通过他的头发判断，在案发前他有过洗澡的行为，这也就说明当时他的身体处在一个非常干净的状态。于是法医尝试在他的身体上获取 DNA， 通过擦拭他的脖子，他们获取到了少量陌生男子的 DNA 信息。经过对比后，他们得出了结论， DNA 来自克雷家族。由于克雷的2个大儿子在案发时都有可靠的不在场证明，所以唯一符合的嫌疑人只剩克雷一个人了。于是警方带着这些证据再次找到了他。克雷并不认罪，他表示在离婚后他经常去前妻的家，并且在这期间他们也有过亲密的行为，所以在查宁的身上发现他的 DNA 也是一件非常正常的事情。不过警方并不认可克雷的说法，随后他因谋杀罪被警方逮捕。到这里，警方已经有了确凿的证据，他们根据目前掌握的线索对整个案件进行了梳理。按照警方的推测，克雷的作案动机是出于嫉妒和经济问题，他在离婚后还一直纠缠查宁，目的就是想要和他重新复婚，但是这个要求却被查宁拒绝了。当时他一心想要开始新的生活，这引起了克雷很大的不满。在赡养费和查宁与其他男人交往的双重打击下，克雷便产生了不理智的想法。案发当天，克雷首先假装汽车发生故障，制造作案时间，随后他便偷偷溜进了查宁的家里。进入到他家后，克雷首先关掉了手机，然后藏在了他的卧室里。查宁在送孩子们上学回家后，先进行了洗漱，随后他来到了卧室，准备换衣服出门约会。这时藏在一旁的克雷对查宁发起了攻击。
在搏斗过程中，查宁拿出了手机，按下了报警电话。可是这通报警电话在接通后就被克雷强行挂断了。随后他关掉了查宁的手机。在犯罪结束后，克雷首先对案发现场进行了清理，随后他又打开了查宁的手机，然后他便发现了其他男人发给查宁的短信。出于栽赃陷害，同时也为了羞辱他，克雷把已经去世的查宁摆成了这样一个尴尬的姿势。在所有工作结束后，他一直没有离开。随后他又使用查宁的手机给自己和其他人发送了很多短信，试图迷惑警方的调查方向。2013年6月，查宁遇害的2年后，案件进入了审判流程。最终克雷因犯有1级谋杀罪等多项罪名被判处终身监禁外加12个月的刑期。克雷在被关进监狱后仍然坚持自己是无辜的。2015年他又提起了上诉，但是上诉最终以失败告终。他3个最小孩子的监护权被判给了他的大儿子奥斯汀。截止到现在，这5个孩子仍然不相信他的父亲是凶手，他们到现在依然在为父亲的清白做抗争。查宁的母亲认为，这些孩子是受到了克雷的洗脑才造成了这样的局面。现在他不仅失去了女儿，还失去了他所有的外孙和外孙女。不过他相信时间可以证明一切，他期待着孩子们醒悟的这天。好了，本期案件分享到这里也就结束了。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请帮我点赞加关注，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我是大熊，下期见。